崇高的话语，就正如思念是恒定的，以这同样的方式，你们的服务也是恒定的。你们体验到你们自己是恒定的服务者了吗？还是你们只是八小时或十小时的服务者呢？这 Brahmin 的仪式是为了思念和服务的。你们还有其他任何事情要做吗？这就是你们要做的所有的事情。在每一次呼吸，在每一秒钟，都是思念和都同时有思念和服务。每次呼吸和每一秒钟都有思念和服务。还是做服务的时间和思念的时间是分开的呢？不是那样的。对吗？阿恰，你们有一个平衡吗？如果你们做百分之百的服务，你们也有百分百的思念吗？在这两者之间有一种平衡吗？是有区别吗？是吗？一位行动瑜伽者就意味着他处在思念中的同时，也在从事行为。有服务也有思念，让这两者之间有一种平衡。不应该是有更多的思念，思念比服务更多。或者是服务比思念更多。当灵魂和身体在这种境界中，当灵魂和身体在舞台上，他们两者是在一起的。他们能够分开吗？以同样的方式，让思念和服务结合起来。孩子们，爸爸一直和你们在一起。
Om Shanti, merciful. Om Shanti, 充满仁慈的给予者主题，给予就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尊。既然父亲已经使得你们灵魂们成为了满满的，你们这些盈满的灵魂们就必须成为给予者，而不是成为掠夺者。我必须给予，不要成为那些渴望去索取的人，而要成为一个渴望去给予的人。你们越多的成为给予者，并且去给予，你们的珍宝库就会增加的越多。如果你给了某人以尊重，那么给予他人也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我尊重，不要索取，而是要给予，它就会变得像得到一样。Om Shanti。Shanti, welcome. Om Shanti, 欢迎来到阿维亚的 Pavia。今天是24日，充满仁慈的给予者。今天的主题，给予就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尊。现在我们来听 Mohini 弟弟讲课。Om Shanti, everyone. Om Shanti, 大家好。我们仍然在庆祝燃灯节。我们祈祷这个燃灯节等等。今天是燃灯节，实际上已经是24号了。但是呢，所以他们把这个原本是这个25号，他们把日子改到了23号。很好，就是我们可以庆祝很多天。爸爸在提醒我们这个平衡，服务和思念之间的平衡，还有在从事行为的时候要有思念。爸爸说，当有思念的时候，服务也会发生。爸爸想要我们成为恒定的服务者，24小时的服务者。我能够看到 Brahma 爸爸就是24小时的服务者，因为即使他在思念中，他也在给灵魂们光芒和力量。在下午，爸爸他会去休息一下，放松一下，他会开始谈论世界服务，就好像有纯洁的时候，我想每个爸爸的思想都是在唤醒灵魂的，点亮灵魂的。很多人都有 Brahma 爸爸的意象，我们所有人，我想我们都那么多的被爸爸吸引，一旦我们来到爸爸这里，所以我总是在想 Brahma 爸爸是如何
恒定的在服务的。Through his rays of light and might, 通过他的光芒和力量的震波，即使他们说很少的这个世界的灵魂的话语，就感觉上灵魂的光都被点亮的，他的对灵魂的爱，他的对灵魂的纯洁的情感，还有他有他的那种思想的容量和力量，都能唤醒点亮灵魂。那些与爸爸有联系的，有时候我很奇怪，我想知道，也许有一些，但是要跟随他多于三十年的，三十多年，每天清晨爸爸都在讲屋里，他的这个身体，年龄是大的，但是他是如何醒来的，他是如何准备好的，他是如何去屋里课堂的，我不知道你们多少人知道。我得到了一些机会把他带到课堂上去上屋里，即使过一会儿他会站在那里，我有时候都在想，当然他是有瑜伽的力量对爸爸的爱，还有他是恒定的服务者，他为我们树立了榜样。这就是为什么每个人都在试图想要去到爸爸的课堂听牧里，有时候是比较实际的，所以至少我们得了百分之六七十分，虽然不是百分百，还有无论在白天他去哪里，他的 drishti 都在给我们力量启示指引，所有的那些都是通过他的 drishti。 爸爸永远不会对任何人说太多，他会分享他琢磨的内容，然后无论他琢磨了什么，他做了什么努力，第二天早上在屋里之后他都会告诉我们他琢磨搅拌了什么。所以这种平衡，我想我们都要提醒我们自己，那就是为什么我总是感受到，目前需要什么，那是爸爸看到的，所以我需要注意这个。然后，他也是一个给予者的好榜样。无论我们给予什么，给予爸爸的珍宝库给什么，还有那个这个组织的创建者，他创建这个组织，他奉献了他的一切，他的家庭。通常一个人开始一样什么，得到钱并把这个钱用于这个组织，但是爸爸当然还有许多其他人在那个时候都集体的
来创造了这个爸爸的学院，他们不断地滋养这个学院。你们都知道，有14年没有任何外在的人给予这个学院钱或者其他的，因为那所有的资源都是这个 Brahma 爸爸和其他人集体放在一起使用，为了这个服务所使用，所以那是极大的幸运福气。但是我们现在能做什么呢？爸爸有那所有的财富，因为他是一个商人，但是我们所有人，我们许多人，我们没有这种个人的资源，但是我们的 Pavna， 我们的爱，对灵魂的 Pavna， 我们是通过这个 Pavna 来服务学院，所以其他人也被激励，他们也来支持这个学院，所以 Brahma 爸爸带着许多的爱 Pavna 在服务。他培训了许多的姐妹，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我不认为那个时候任何人知道如何烹饪，但是有许多年轻的 Kumari 他们知道。爸爸教他们做很多的点心蔬菜，直到现在当你们去潘达巴文的时候都可以看到。所以如何成为一个恒定的服务者，每一个行为，每句我讲的话都有一些服务在发生，那是一定我们可以做到的。还有两件事情在这个时间是非常重要的，为了我们自己的滋养和其他人还有学院的，那就是灵性的氛围，灵性的爱，灵性的分享知识，集体的瑜伽，这个氛围就是灵性的，对其他的灵魂来说，对他们的滋养就是自然的，有灵性的爱，灵性的氛围。第二，就是一切方面都做一个好榜样，带着 Pavna 供奉 Pork， 那就是恒定的服务。如果我有这个 Pavna， 那才是有可能的，否则那就不是实际的，它不会发生。所以那是重要的， Pavna 是重要的。还有承诺，如果你保持承诺，你就可以看到爸爸是如何帮助你的，你在那里帮助灵魂，这个灵魂会做一些事情，无论是做 pork 还是做学院的服务。看到这个时间表，以一种很美的方式看到这个时间表，当然这也是有回报的。对，每个人都必须做这个行为，其他人看到也会被激励。所以这个成为恒定的服务者，还有服务者也是给予的一位。
你越多的给予你的珍宝库，就会保持盈满。所以我们所听到的、所思考的，都是我们要如何使它实际。那样我们的兴趣和力量就增加了，兴趣和力量也是很重要的。Om Shanti。Om Shanti, Avyakti Parivar family. Om Shanti, 光体家人们。问候燃灯节，带着爱的情感和 Bhavna， 我确保你们所有人都能够通过 Mohini Didi 感受到那么多年和 Brahma Baba 在一起的他的体验，来自于 Brahma Baba Baba Dada， 还有我还想要听到弟弟的更多的体验。当他在说的时候，我感受到了力量，他在吸引我去马杜班也去体验那个，但是我想要听到弟弟的特别的体验，那使得他变成了一个自然的瑜伽士，就像爸爸说的，在周日的沐浴中说，使你的天性自然。我想Om Shanti Didi， 燃灯节快乐，燃灯节快乐。真的唤醒了我的心中的感受。我的心在留意，我开始真的感受到 Bab Dada Brahma Baba 作为一个恒定的给予者，一个自然的给予者。你可以回忆起那样的场景，就像爸爸说的，如果你是盈满的，你就会给予。当你给予的时候，你的珍宝库就是会保持盈满。在这学院发生了这么多，有许多的障碍、反对，发生了很多这样的事情，但是 Brahma Baba 不是毫不动摇的。不仅仅是如此，他还是兴高采烈的。他永远不会想会发生什么，未来会怎么样。即使他变成了神的神的这个马车，但他仍然是一个人。自从在阿布山，即使是现在，有时过去常非常的冷，Brahma Baba 一次呢，这个 睡觉有时候这个袜子不，我看到了他的力量，作为一个给予者，通过他的思想语言，他使得他自己非常的盈满。有一次有一个故事，在印度，我不知道从哪里来的这个故事，在睡觉之前，
喝一杯热牛奶，你就会睡得很好。所以在马都班，不是现在，那个时候有个时间，在课程之后，每个人都会排队去得到他们的牛奶。我们在潘德巴湾可能看得到他们有牛奶部门，现在在商迪湾，即使是通过这个机器，他们都会装满他们的杯子。那个时候他们去到爸爸那里，爸爸，我们说我们不能够给每个人，对他们就爸爸说我们会分发给每个人。爸爸坐在那个椅子上，爸爸就开始服务，那是足够的。因为当爸爸在给予牛奶的时候，即使是给了半杯，他们都忙于从爸爸那里得到知识体，而不是看着这个牛奶。因为每个人通常我们去给这个牛奶的时候，他们都会看着杯子，想着为什么要给我更少。Whether it was within the family, 无论是在家庭中，或者是外面的灵魂，爸爸的 partner 和慷慨、纯洁，他的每个品质都是非常的可见的，那也是我们需要做的。昨天说要成为神圣的，爸爸是神圣的，每个你们看得见的行为，他到处走动，他在厨房，在中餐之后，在他的行为中总是有一些给予。也许人们累了，爸爸四处看看走动，就会使他们精神焕发，那也是服务。我记得有一次在和平村，有些灵魂在工作，有个灵魂说，如果大地江可以在这里，他就会叫我们两次给我们送托里，要像大地 Rama 爸爸在关心给予啊，真的关心就是那样。所以那就像是那个爸爸就像是榜样，我能够感觉到。我在想象和那个时候和爸爸在一起，他的无限的给予激励了你给予。当然你和长辈们都在激鼓励我们给予，但是我们说，但是大力江可以说永远不要说但是然而。我必须要诚实的说，我享受服务，我爱服务，但是我看到是的，爸爸告诉我们要专注于我们的瑜伽知识修行。我想要知道我在哪里，我在我的努力中在哪里有缺失。 OK， 基本的我发现自己，我能告诉我再重再一次在，有时候有这种犹豫，我再一次充满自己。我真的想知道你的心在那里，我们的 Bhavna 肯定也在那里，我们的承诺也在那里。但是当我们说 No， 我们如何看到我们的意识中是有限的？
如果我们有一切的时间表，就是有这种感觉，这是做行动瑜伽的，这是灵性学习的，这是做其他事情的。如果我们有这种恰当的时间表，因为有时候我们不断的进行，那个不应该发生。有时候我们在不断的想，有时候我们在马杜班和布拉玛爸爸在一起，即使是现在，他们都固定了一切的时间，但是实际上这个时间表在那里面要进行，这样的话你就是不知疲倦的。重要的品质之一就是小心关心。有的人来，他们想要做一些行动瑜伽。有一位夫妇，有一对夫妇，他们想要做什么，他们去做了，他们很快乐。但是那个盘碟盘碗盘，那你他们在那里洗锅，所以他们有一天那个兄弟说中餐结束了，没有人去告诉他们，你们停下来，你们去。我就说有时候是真的，我们并没有有意图的去做，但是没有人看见，所以许多许多灵魂，因为他们过量的做了一切，他们就累了。当你关心的时候，就是当人们做了两小时之后，他们就要休息一下。即使是身体方面的事情，也要做一个时间表。那么双方都不会犹豫，所以可能有些地方，通常没有使得事情发生，就没有那种小心。所以在学院总有许多事情要做，不会说没有事可做，所以滋养每个人是很好的，带着很多的爱和小心滋养每个人是很好的，它也不会影响到我们。谢谢 Mohini 弟弟，非常的有用，再一次这是很实际的。有时候当你解释的时候，我能够感受到你的体验，你做了这么多还保持清凉，你保持你的时间表，所以你对一切都有时间。那不应该打破我的 bhavna， 不应该。我永远，为什么我永远都不要想说为什么是我？你如何是为其他人赋能，信任其他人，他们就能够跟随并且帮助这个服务。人们不喜欢什么呢？就是控制。我想着我做得很好，我就能够控制任何人，你就可以经，任何人都不喜欢被控制。人们是很敏感的，他们不想要被控制，但是当有爱对他们信任的时候，你必须要给人们他们喜欢的服务。有时候那个没有发生，就是强迫他们去做，那就使得他们伤心了。所以我告诉每个人，我们应该使得人们很舒服，
如果有爱，那在做一切的时候也有快乐，所以给他们有选择的机会，所以既有行动瑜伽，也有灵性的服务，所以我们就可以很好的饲养他们。是的，也会很享受和他们在一起做，在装饰这个燃灯节，有很多的很大的任务，当然这也是被激励的。所以爸爸说，保持一个平衡，保持知识和瑜伽的平衡。我猜可能那需要时间，我知道这个交通管制的时间来了，我并没有奉献我所做的，就是放下我所做的，说哦，这个交通管制的时间到了，我有事情要做。当我听的时候，听到这个时候，我不仅仅是保持改变我的时间表，而还要改变我的目标，而且改变我如何做事。在你的体验中，也许最近你是如何能够奉献给爸爸，在那种思念中而不被影响而又做了事情。我知道在甘露时间，我知道是甘露时间是比交通管制能够完成任务，你如何保持平衡。 Yoga 瑜伽适合爸爸，不适合行为。如果瑜伽适合爸爸在一起，行为就很简单。如果瑜伽是想着我必须要做这个，不要在你的头脑中列保持你的这个要做的任务的列表。妈妈和弟弟曼摩黑尼都教我们，那时候我也是一个学生，有中心，有外部的服务，有内在的服务。爸爸说，把你所有要做的都写下来，一个接一个不断的去做，这是很有趣的。我的这个列表都会按时完成。有时候有些学生任何时间你问他，哦，我必须要学习，必须要考试，但有时候并不需要在头脑中想着要去学习，不要把这个任务保留在头脑中。现在看看你做了什么，今天要做什么就做，在一段时间之后你就有的事情没做好你就放下，第二改天再做。所以这个爸爸的孩子需要是神清气爽的，应该是在微笑的。所以当这个平衡在的时候是很重要的。我要做的这个事情的列表的首要的第一个就是要和爸爸在一起。谢谢弟弟，还有这个燃灯节的礼物，就是要保持平衡。你分享了你的努力，我也很欣赏。谢谢欧上帝。To be a merciful bestower, 成为一个充满仁慈的给予者。给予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我尊重，因为
父亲已经使得你们灵魂们盈满，你们盈满的灵魂们必须要变成给予者，不要变成那些索取的、得到的。我必须要给予，不要是那些要想要有愿望要得到的，而要变成那些有愿望要给予的。你越多的变成一个给予者，并且给予，你的珍宝就会增加的越多。如果你给予某个人尊重，给予其他人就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我尊重。不要得到，而是要给予，它将会变得像是在得到。充满仁慈的给予者，给予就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我尊重。既然父亲已经使得你们灵魂们盈满，你们灵魂们盈满的灵魂们已经变成了给予者。Do not become those who 不要变成那些要得到的。I have to give. 我必须要给予。Do not be those who 不要成为那些有欲望要得到的，而是要成为那些有愿望要去给予的。你越多的成为一个给予者，并且给予，你的珍宝就会增加的越多。如果你给予某个人尊重，给予其他人就意味着增加你自己的自我尊重。不要索取，而是要给予。给予就像是在获得一样。दाताबन देना अर्थात अपना स्वमान बढ़ाना जब बाप ने आप बच्चों को भरपूर कर दिया तो भरपूर आत्मा दाता बनो लेने वाली नहीं मुझे देना है लेने के इच्छुक नहीं देने के इच्छुक और जितना देंगे दाता बनेंगे उतना खजाना बढ़ता जाएगा अगर आपने किसी को स्वमान दिया तो दूसरे को देना अर्थात अपना स्वमान बढ़ाना जाएगा ओम शांति